一般上动物们遇到陌生动物时，都会习惯性的避开或反击，但肖鹦鹉却剑走偏锋，好奇心满满在线，总爱走向前去观察扒一下，还傻傻的站着不跑。别的动物起码还会做一些动作稍微保命，而它却一动不动，几乎认为人类看到它会认定它只是个苔藓而已。也正因为肖鹦鹉的这些特性，间接成为了人类和许多动物们的盘中餐，而且它的身上充满着果香味，在当时是人类和动物们的食物首选，直接把它吃成了走向灭绝的边缘。